点钟，来补下么？2点钟，我要出球上嘞。3点呢？你出个做乜嘅？红夫，很是好朋友，一只大金条，2只做上球。哇哈哈，哇哈哈，节目就要开始啦！爸爸，我出去一下，我出去补风头糖，3點會記得放金條。好，我會記得啦。離下爭1點，晚來等到3點。按上飛毛啊。按上飞哦，按酱，按酱让你回球啊！哈，我爱球同學往下送啊！乖，你下暗得當球好嘛？媽媽出去鋪風頭糖，你聽上我讓下，3點個時節記得很愛哦。哈，我同學已經咗好了呢。乖，你同同學講下暗得當球啊！哎呦，做唔得啦！好嘞，小安子，我記得3點很愛哦。阿爸，哎呦，你咋已經咗好了？2點，愛叫同學往下送。你下愛做你真好呢。姑，世界最偉大嘅英雄，Super Chicken來咧！是2點呢？雞超人快樂退休！最勇敢嘅雞超人，聽咗個明星叫嘅任務。王子做不了跳舞。雞超人快樂退休！雞超人聽咗個明星叫嘅任務。我冇法出頭了。溶干晒了！哈，我2點內了！哎呦！哈，四姑，等一下。怎麼解？阿爸講，阿母才開補風頭糖，你3點嘅時間，我叫係阿爸通風乾鐵咯。我冇愛，我要去玩球了。3點，你去搞係爸爸風乾鐵咯。哈，等一下，你做唔得，我要出球。不過我要問楊世總，我做你點乜嘅事情我恨爸爸。冇想講，我講你讓我底下當經紀人兒，唱經紀人心兒，就係2點鐘呢，你知咧冇？當經紀人兒，唱經紀人心兒，就係2點鐘。等到當經紀人3，唱經紀人心兒，就係3點呢，你知咧冇？當經紀人3，唱經紀人心兒，就係3點。我知咧。我唔錯，記得咧嗬。3點我叫係阿爸哦，我係叫同學補下咧。我會扶唔到咧，你要記得咯。安醬姐，
进鸡蛋散，创进鸡蛋新年，就是3点钟。嘿嘿嘿嘿嘿嘿嘿，我会看时钟嘞。咕，世界最伟大嘅英雄，Super Chicken 來咧！啊，新年店呢？啊，給超人快來探秀！最勇敢嘅技巧人，聽佢為明星叫嘅任務。王子做不來跳舞。啊！給超人快來探秀！他們。你好，突然叫電啊！时钟怎么走那么慢呢？很无聊欸。喂，诶，睡掉。哎，小姑，什么事啊？你来帮我好不好？要帮什么忙啊？睡掉。你帮我看时钟。看时钟。等到时钟走到3点的时候呢，你再到外面叫我哦。哦，时钟走到3点，可是我不会看时钟耶。我教你，很简单哦。念念哦，短针指到3，长针指到12，就会3点哦。短针指到3，长针指到12，就会3点。好，我知道了。3点再叫我，我就在外面哦。好。短针指到3，长针指到12，就会3点。长针好像快走到12了。奇怪，长针怎么都没有动呀？谁姑3点在忙。那个长针还没有走到12耶。该就会慢慢到3点咩，走等一下啦。哦。奇怪，长针怎么还没有动啊？小姑3点在忙。长针好像都没有动耶。该就会慢慢到3点啊。谁姑？哈？你咪才你上 Q， 你 Q 係阿爸嚟嘛？我忙啦。我唔係硬時鐘，3點我係阿爸咩？睡掉，吹打眼樣啊。睡掉，你還給我等呢？長針。 3點半咧。安長，子女冇嫌我。四姑，你做你冇嫌阿爸。創進，要搵盲行到新年。乜佢梅土啊？差咧，超過手咧，超過手咧。可是長針一直都沒有動耶。給通愛講，
安江仔，阿俊哥哥，你个深度长台咧？咁要子，那边下头前，你个下台正面，把哪一个下台？哦哟，你等下来什么个？就是照，是酒，还有是茶。嘿，俺没嘿，是早是酒，同是茶。跟俺问你叫等是早？我6點嘅時間是早，7點也是早，8點還是早。6點是早，7點沒是早，8點沒是早。哎呦，你是按多哦，跟叫等是酒。我1點嘅時間是酒，2點也是酒，3點還是酒。嘿，1點是酒，2點沒是酒，3點沒是酒，你是好多哦。哎，咁是茶呢？等下，我忙停咗去，8點是茶，9點是茶，10點沒是茶。唔係，你睇錯咧，我是8點是茶甜甜。哦，你是茶冇是按到咩？唔過啊，我8點是過茶之後呢，9點還是點心，10點也是點心，11點是點心，12點我還愛是小茶。哦，我是聽到咧嗬。唔係啦，我係講，你是茶小廚，你做得唔像我。啊？安樣嘢哦？啱聽啊？做乜嘅？用建築個韓國來呢？乜嘅建築個？韓國來呢？It's me， 建築個建到太平喎，滿意馬街個，衝上來嘅阿不多。It's me， 建築個建到太平喎，滿意馬街個，衝上來嘅阿不多。感謝收看。